今日阿亮哥啊，好，激动用心哦，准备了这个宫保鸡丁由来的鼠来宝。哎呦，日用菜，喜忌發面要喜忌，親愛嘅菜，所以當宮保雞丁。哇，中3上菜嘞！1、2、3。哎呦，这我可以以为是骷髅头哎。阿姑有马公音哦。哎呀，更少啊！你们没有先套好呢哈。因为爱他才会骂他。你不可以做嘛该条路嘞。那是中菇诶。哇，这一定会做到。嘿，超级菇哎。你阿冇盤哦，前邊上唔定呢。更好吃，更好吃。嗰啲熱口夾定熱口啊樣，然後吃到哎呀，它沒了。這樣講出這種用它改老派嚟做出來料理。財天絲、財天乾、財布、財雕湯、財挑，挑戰失敗。哎，都難呢。各位電視機前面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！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！歡迎收看一家之主，來民族，係中白跳。今日你過來到新竹要到畢業，你看哦，你到新竹，特別按到10過後，會發現新竹太多好玩了。比方說，我們接力一下，哎呦，一個講完換一個，好不好？好，試試看。新竹市上風廟，食福宮，南寮5個，科技展區，還加有前法太后。交通太好，叫口號，口號，喂，很多因為有動到係鐵棚先呢，係啦，好像是18間山啊，睇下會去衡量，故說10分多，你自己有沒有被吸引到？有我。好，3號人呢，馬首先分享到今日評審欣賞，提前來分享到嘅係阿志亮師傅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志亮。阿亮哥好，十個人分享到係向陽漢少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玉涵。今天呢，就來分享到今日嘅潛水站，馬上來分享到嘅係廿嘅表姊妹嘅我馮姐，我分享到電地機、老眼妹機分享。哇，太明顯哦！哇！哦，看起來仲大些，真的。好，然後來看一下攬出嚟一篇為紹介到係來自信富郡廖小姐老廖二夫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老出個鄉下來哦。係啊。我老大家講一下，紹介一下義務嘛。係。首先，老大家自我介紹，簡單2句，預備起。我係廖日夫，我愛上5年生咧，我當橋講黑背。我講眼鏡哦，一老喺誰世界上都動橋，就是戴個眼鏡，哎呦，遇到。你覺得他這樣子未來會開心嗎？會吧。未來的路上他還有希望嗎？哦，他給我了一個尷尬又不失禮貌的微笑。好啦，風吹兩片。呢個可以係風吹，來自新竹市有推薦也睇條嘛好講好料的冇咧。呢片新竹市有嘅可人區呢片金幸福，人哋可人區嘅好法眼，早前頭咩做嘅行路清房片。哦，嘅懂法冇？懂法。哦，係哦，感覺到啊，新竹也嘅素材因為有人氣嘅關係，貴嘅成班嘅水準啊，各方面全部貴嘅都提升起來了哈。我應該當好搞哦，親子啊，兩眼書店可能動到。做得，當好搞。好，來看一下攬出嚟一片信步，談到信步最有名嘛嘅。板條。就係板條。係，睇到信步最有名嘅板條，其中有一件板條台灣，呢個板條老風景亂老。油條腐當好食，真勁哦！哇，義務嘅講黑話哦，真的好純正，好好聽哦。對啊。欣賞好，你就負責我教我講黑。好。哎呦，真的好。好咧。我來煮菜要比賽哦。好。今日組合同貼片哦，有表姊妹嘅咩有一個阿姑同一個出嚟鄉下來比賽，啱講馬上就會進行踢館嘅挑戰咯。料理風流蛋，梁翠會用現代嘅方式結合主要食材，3點半身指定愛做嘅料理。第2之前，唔啲會知道乜嘅食材嘅情形之下，梁翠會因為條件中3點到手腳來唔參謀。還有梁翠冇手到嘅食材，未為咗煮出來做示範，到底會變出乜嘅上5道嘅料理呢？
最超级、最神奇的比赛，延续是开始了。料理风6点，英国冇东西都得难得到我们了。两百美就谈工，我不听你。两百个身上定的地位都未充案签。你就是放羊的孩子。确定。哎，好，先看一下菜色吧。有没有做的菜是宫保鸡丁？宫保鸡丁。哦。听说呢，给们家用过啊，哈，给董用心哦，准备了这个宫保鸡丁由来的鼠来宝。哎呦，咚哒哒咚。宫保鸡丁的由来，黑马街。宫保鸡丁，宫保也是一只款名。哦。发明一样菜的人，很多丁宝珍。丁宝珍。自是光绪年间，时任四川总督，所以大家很记丁宫保一样菜，希冀发明又希冀。亲爱的菜，所以都宫保鸡丁。哇，土生土配嘞！终于讲完了。哎，简单做的10分钟讲太，不你讲了3分钟。我们会，你有糖的什么？太糖的。真的。好来，我们先派红队、蓝队。那个代表是马莎。好，看麦，你们记得。15加9哦。当然吼，好来。盐豆沙豆腐。哇，你讲的哦，讲诶，你先来先，你敢讲一下，风蛋你还风蛋你还枪蛋，很好，枪蛋哦，准备好吗？准备好，会跳出来哦，离开哦，去搞大哥了。1、2、3，哦哟，哎，很好哎，鱼蛋，这个是鱼卵，鱼卵呢？鱼卵，你有看过吗？我没看到，我看过，阿姑有看过就好哎。这个面店啊，我有啊，沙拉鱼蛋。你们欣赏请问你要也给等的係嘛？跟1、2、3向下片到哈。好，1、2、3。哎呦！这我可以以为是骷髅頭哎。你們之前來掉起來好哎。哎，太可惜了啦。哦，好啦，用羊肉啦。哦，羊肉。好，你們嚟欣賞先幾點哈？好，這杯米嘅。也就冇買好精彩。很難說。1、2、3，对，不是。好啦，收工，哎，没有了。我先下班了。太极嘎都煮到去改吃菜，而且师傅这几集啊哈，这种很晕呐，煮到煮吃菜，马上来进行第一关给挑战。然后下一关呢就是宫保系列啦，太极嘎要做么？用煮呢？按好菜吼，拄好煮的，唔要煮到煮食菜。先来问看啊，风吹有信心吗？有，我加油哦！加油！好，你看下蓝水的一片吼，就去义务的加油哦。阿姑，那义务有信心吗？有，加油！两组都已经准备好势，现场马上倒数3、2、1，抢开始！准备开始做咯。老太监好，我小金海。什么？一两三呢，都是我们的汉语行传师哦。先上河，会到4人，也系到海了解。到4眼强诶。哦。所以你等下该这边多椰肉没有用到系吗？嘿。椰肉拿来煸油，啲椰子有去看过。但椰肉实在拿来炒。做得啦。做得咯。我做唔得。这梅是系嘛个？因为我有不会香米，不会芋头。对。抢高一下两位欣赏，之前有做过宫保系列嘅菜色吗？好，我有冇？而且，师傅请问一下，安样，那个皮黏的，安样会煮才较夹？用刮的看会较夹，泡须系嘛？用泡豆呢？泡，我给泡一下。因为饮麦鸡鸭像在做雕刻一样。天哪，好像在削苹果。用泡的可能会较好吧？哦，做得嘛？生意哦，做得。哎，你那个系硬的哈，强的就好啦。你叫做莫杯泡嘅沉啲呢？哦，你杯拍摄的全部是得。哦。不过，因为老几条准备嘅食材哈，有tomato 酱，所以宫保有加番茄酱哦。宫保有番茄。哦。饮麦鸡，你有练习过那个宫保吗？料理啊？鸡肉啊有。鸡肉的油啦。哦。鸡肉有啦，你全部冇啦。椰肉我们是走狗啦。不是。大概全台湾也没有人做过。老师，
你讲今日厨师做天数嘛？哎呦，做得人啊知啊。我按用好冇？那你也得先比了，等下开播的时间。哦，好啊好啊。很记得天数，好，好冇？好啊好啊，做得。也得先比了一下，给也差不多，我等一下安尼哈。要马上做上来哦，哈。好，你赶快切。各位来宾。哇，义武好厉害！哎，我觉得义武老姑姑的感情同好哈。对啊。也嘿第一个侄子吗？哎，难怪就跟我跟强强一样，最疼就是他。对。阿姑有骂过你吗？我呀。这么少啊？你们没有先套好呢哈。因为爱他才会骂他。阿姑你还跟你切的哦。系啊。很像香蕉哎。好，啊先问一下阿姑。要去到五峦虚街了，你自己有什么想法了吗？冻金种，冇看过这种嘅东西，我对海鲜有过敏，我就不可能下手是海鲜。他还没上海鲜，他还是软。我嘛会讲，我讲有梅头。哦。我就下葱煮嘅料理系客家菜。哦。是中央嘅啊。义武平常时系马上教你煮菜啊。阿婆啦，阿姑，所以你下老阿公阿婆乡下大么？系啊。冇怪佢下会讲到安好。而且你看佢讲我老虫强老虫怕崩溃了。对咯，很细心。可是你们要用厨师天数爱吗？可能会哦。刚刚牛一饭你要现在用吗？因为你们要开始做料理了。等下整容。冇使用，咪强容先帮你皮料一下。好，大家都做来哦，好，去蒙你。师傅，天数爱哦。好，要唔好出。两位请上，想要抢吗？2个师傅。好，来，这两个。这都好了吗？好，那就继续开始。先不用先蒜汁啊。蒜汁。做乜解？我不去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哎呦，他。我比较多些去落去。加蒜色眼睛系咪你上白就讲过？一款都會下斜。嗰陣炒公白嘅，本來就一些蒜蒜。好。啊，等炒加較甜啲喂。哦。那炸過是sao嘞？因為而家切要香些啲，啊切較太啲啲喂。當用款嚟去炸會較好。好。一就等佢炸好，一邊係當炒料嘅嚇。好。分清楚哦。哦。要炒變香了，好。喺入邊繼續炸到金黃色以後，倒數再倒去了，要放到金黃色再倒去了。好。要有水。媽媽都叫我那個標。嗰個烏醋，嗰個糖，醋都在。好，龍龍請回味。怎麼那麼快？哎，你60秒，在一家之主感覺像是6秒哎。我不是做嘛該投入嘞。我係總顧嘅。哇，但一定會做料理。超級菇哎，他們喜歡你做哎，你做得哈。好驚訝，水色在過後。哎呀，等我食。對。好，你那片沒做啲固定。可以不用番茄醬。對啊，不用番茄醬。你來，我來炒，來炒。不這個。你講不用番茄醬。對。番茄醬先炒紅了。他們現在在回想龍哥剛剛講什麼。番茄醬，然後好，我們先過去哦，哈。好，先幫你煮哦。好，來這個我來弄。你要佛罐貼的哦。哎呦，來，阿姑，然後義武，向下來講一下，跟那個通關密語預備起。都是很秀愛。好好聽。好，我要寫馬莎。我會寫細妹啊。哇，有時間啊？咩係咩牙醫嘅？叫細妹啊。細妹啊。好，先看一下。蓋好糖呢。哇，一動就立馬，再加10秒好不好？不行，要公平。先幫你看一下。好，等一下，拿過來失敗。料就皮好咧吼。好，做得嗎？做得。好，繼續開始。等一下吼，也個燜麵粉下去煎到擦擦，安尼做得嘛？哦。做啊，好，就繼續做。做啲冰落去嗎？等一下，冇油，失敗。先加油。好。tomato 醬。炒出嘢紅色咧。茄紅素。我看你去跳舞哦。好。大家都睇下油。哦，炒香，酱香味很重要。18歲。
水。还会桶。哦，啊，师傅在后背嘅步骤咧。好，等下整到擦擦度，加个调米土桶，胡椒粉，胡椒粉，一些盐。好，安尼。即係我已經試看。所以等一下炒好魚後嘅醬，就攪就好咧吼。哎，加个葱拍，下去炒。7、3，等一下最后煎完，上色下去翻炒，加米醋再调一下，再反挑，然后放下去翻一下。哦，所以按種醬就辣吼。嘿，有辣。是睇到。嘿，差唔多就好。哦，要燙清楚嗎？有。好，到半夜。好。有骨可以做嘛個條路咧？我係種菇嘅，種菇。哇，跟一定會做到的。嘿，超級菇誒。嘿，我都第新部一家種菇。種哪一種啊？我都係看電視種。啊，今年用咪要慳啊，土嘢食得強下來。來聊看看啊，唔啲比賽龍扮演啊，本期要經驗一下，安排長大啊豐富啊。誒，佢當乖嘅，當設計吼。係啊，我就從細土豆台。先生，我問下哦，cái五蘭吼本身要熟的嗎？要殺過的嗎？有。你不能熟誒。好，所以見到就進公司去做的嘛，哈。好，那我們就差不多了哈。哎，你先勾勒一下，好。起鍋前記得放好。等吃哦。莫求佛拉咯。哎，醋哎。哇，看起來不錯哎。你喏。你們今天有吃米通嗎？有。做的嗎？我手做得咧。哦。我按行啊。飯條咩會差不多哦。忙哦。哦，你哋下本圖係最大哦。我啲我冇按過啊。這樣燒退啦吼，我先重咧。哦，炒得多。係啊，我炒過嘅飯條就會強哦。蔥花沒落地嘞。蔥花肉嘞。好，那我們這邊差不多了，你前了都數嘍。哦。天草馬松都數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要吃這個鐵管乃木卡米西卡餐的哦。好，一個宮保鴨肉，觀眾朋友應該都想一點黑馬米頭吧？先來吃看下咯。原來佢係斜誒，好吃誒，最凶嘅是花枝誒。而且鬼爺剛剛有先剖溝的管黑，所以醬料有沾附到上面，其實我覺得是好吃的。好吃。因為它等於 Q 感哈。對。那拍出來你做誒？你做得哈。好，跟你講水色這個黑。哎呀。很好吃，對，我現在看到兩位老師眼睛是張開來了，你剛剛都會做出來，佢幾講，冇哎呀，眼有老呀，差到，因為誒上班用唔點用滿眼做，上去不用落去之後咧，哎呀，我們是誰呀？對呀，是等好食，好食，沒關係，來做做看都燒出來，風險嘅咧，風險哈，對，哦，真嘅厲害咯，寫得出來記得係椰子肉嗎？寫唔出來。你頭擺就食過椰子肉嗎？冇，第一擺食過。你除咗幾多種樣板？好食。很肉咧。好食。除了好食，也係好食。係。無論係用本有得過染光比賽頭名嘅義務來講款，你除咗阿姐幾種啥種樣板咧？很脆口啊，梅頭凍河啊。但是各位觀眾朋友，義務做嘅兩套料理。體熱白起，熱天凍好食，也該來幫你捧場一下。姐姐按用切法啦，我覺得很棒哎，因為佢食起來係有 Q 感，有層次哎。我中料味 Q 有把豆當枸杞，很好吃啊，好吃，好吃。之前冇種豆對不對？冇種豆，好食哈，好食。你唔會自己做樣板咧？當好食，好食，關於自家來講咯。凍香啦，第一擺看到咧宮保雞丁會用個番茄醬，係啊，我地府卡唔是按用去做過，了擺師傅教我咧，韓版我專業嘅做本我都會教人強下食，按用。韓國因為家下阿姑要講，
点感是5卵，结果咧，还袂做对吧？好事好事。阿姑做俩吐出永保5卵啊，做到样板。你个回头按样板讲爱准些唔晓诶。阿姑平常是有煮过你什么？冇诶，我体育班学的。真的。所以你看，俩节目真正动好哦。佢两只感情安好，不过阿姑系体育班煮，爱用动特别创新的料理本，义务来选。我到底师傅等下按样板来评分咧，大家来看哦。好，今早的时间马上就会到诶，先请资料师傅抢本分数。耶！大家来看下邱师傅抢本分数。蓝水good。资料师傅抢公平。两片拢出到没主角的色彩。那么先锋出来，因为要野肉又比呀，鱼蛋又较难处理一些。但我知道给处理在安尼设计了，整体口感是浓厚的，所以我现在风吹，谢谢。好，邱师傅网友的公平。椰蓝吹椰鱼蛋哈，切得太块细块嘟嘟好，整通都会擦擦。然后米头调的颜色哈，嘟嘟好。呀，红脆咧，以椰肉啊，其实处理啊归好啦。不过各有特色，所以我们各选一个。哦，你都系安用。好啦，安用的番呢，各组都各得到1分哦。不过今日主食材呢，是你啊质量高出的，都带公保安用来处理呢，搞不完你嘅质量师傅。耶！好，永保一个鸡肉都带用来做呢，请师傅来介绍。要食材老样的同样，只是主食材用鸡肉哈。也宫保鸡丁的特色就会干辣椒的香，各会酸香嫩，最主要是夹个嫩一定要表现出来。通常鸡肉按朋友嘛，我来破开来，可以安尼掉个安尼。都懂啊。一听到烟味啊，鸡肉的烟味怎么好吃？要讲到我们义乌都听得懂哦。然后再切块哈。其实手度鸡肉唔系冻好做呢，因为宫保鸡丁水酱就系该用不肉个太硬，就裁掉了。要先抓腌哈。我先卤锅哦。一听到抓腌，那用什么来？一些盐，一些米酒。盐卤米酒来一卤一下哦，义乌哦。因为肉有蛋白质，蛋白质给堵到呀，钠离子就人讲的盐，佢就会破坏嘅本身的肌肉组织，就会看软。它唔是倒哈，一系列就会啊，就系做嘅天咧。传糖也系按样做咩？传糖咩按嚟做，或者来一些粉嚟下来。要买个粉啊？然后就太白粉就做在。太白粉。有点油啊嘛。油。一些油下來，佢底下佢奶油加下，係。其實唔會鹽多。佢唔會鹽多，嚇，仲有唔該，佢真係分開來嘅，唔會鹽嘅，加咩鹽用啊？也唔會鹽嘅嚇。是魚裏面會下滑溜啊。也本土冇聽過嚇。係可以，迄個唔甜嘅嘛，可以先將佢地落去看，仲有安尼就做得。因為你聽過也雞肉溫硬，就安尼強強嘅，等佢油溫就冇嘅，反正呢度點乜需要？義烏，你平常吃那個雞胸肉啊，你會吃到硬硬嗎？會柴柴嗎？澀嗎？會嗎？會啊。會哈，你馬上煮誒。係啊，咩？你專業不客氣，走的愛用師傅你告你，下次媽媽煮的時候你就說哦，你要先給它麻過。抓醃啊，個牛都抓醃啦。抓醃。攞一啲米酒，含個鹽落去。就當簡單，唔是加油嘅毛嘅香嫩，唔是嫩哈。你看師傅切個香刀有好看嗎？有。你看。有。菱形。好，这部分呢，师傅会切卡刀。刚才义乌是剪切接接嘛，佢用一些卡起来，按用开落较讲啊。卡刀佢看起来咪会较有分量。较有硬。看起来下葱。好嘞哦。可以。那个整个肉以后我们是全熟哈。有，熟嘅。我要留意了，对。我只是要装那个而已。看起来都嫩呢。
要规则冻卵哈，较大块哈。跟15的胶原蛋白一样。冻卵。你阿摸盘吼，真正做唔得呢。冻好血，冻好血。有点热好，食点热好啊用，然后吃到它没了。像讲出5种用下解老派嚟做出来料理。菜天絲、菜天乾、菜脯、菜條湯、菜條，挑戰失敗。凍難呢？好，大家就水不用等，现在就开始炒料的哈。一文看到你一片有问题吗？辣椒。冇，一堂冻清楚。炒料的。好棒哦！有真嘅弄怪啊！哎呀，月理姐有问题吗？一片炒一片就切鸭哈。鸭呢，尽量莫用刀去剪，用刀去剪呢，第一刀会受伤，第二咩刀磨切会挑。用剪刀。用剪刀，剪开油的位，因为光宝鸡丁，一粒就会做去爱油。炒起来才会香。刚才太去讲係咩冇剪到油啊？不一條哦。一般剪一般添。香太條炒起來唔會香。香用係用剪刀係嗎？沒用刀啊。一辣椒籽就看人啦，有啲人就唔會食辣，叫做過濾就唔會辣。其實宮保雞丁都了解係有一絲絲的辣。當有香頭啦你就嚟放落去炒香啦。先炒。你過來啊。好了。油味唔是很多哈。油唔是很多，這樣就會，這樣呢，番茄醬落來。番茄醬一定要炒過。我先炒，佢等我有鮮紅色哈，佢炒嘅時間佢會調哈，唔是擦機哈。不用要手哈。佢會調。佢會調，唔是擦機。等佢調，唔是擦機。佢調心情就越來越好，就炒嘅。對嗎？像跳舞一樣嘅來燙一定要辣哈。愛燙啊。家睇架要走痛冇？他敢冇燙？有啊，有，愛掉有。你有嗎？有啊。烘焙會炒過。有。燙落tomato醬炒過，將會檢調哈。調油。小仙其實你做的款太劇還有轉型不卡，容易自家改下講，自家種的菇啊，也可以做這個宮保菇菇嘛。可以。做宮保菇菇的時候，就係要有一些水，就要炸鍋菇菇炸鍋。分一些早粉嚟去炸鍋。炸過以後就同樣按嚟做就做得。我一食水就要緊調哈，要炒過就會緊。唔是不用染嘛？唔是。我冇不用染，一片就有誒。好。蒜絲。蒜絲係最尾長落去標哦。用落去。掃一下。哇！真劍條誒。隻水就出來哈，但是攞去縮走嚟，縮走嚟，然後落去係咪要先分皮？像那飯條我先炒過就唔用嘛吼。一飯條佢本身就有炸過嘅。一個胡椒粉。冬香。香。可以啊。cái chu強勢的啊，cái吃啊，做得用拍吃嘛。做得，但是我燒一隻香米，因為烏醋佢本身有一隻特殊的香氣。香哈。好，這樣呢，咁簡單。弄得稀薄唄，香香的倒落來，一食水當醬啊，有tomato醬有炒過的顏色就會很漂亮。它在發光呢。它自帶光哦。好來。裡面宮保雞丁。按鈕之後 say 咯。觀眾朋友家要看上西冇，你個宮保雞丁哦，呢度其實要動到結構哦，唔過唔好講到，睇下先嚟試試看啊。好。哦。歪歪。點要整件凍嫩呢？超嫩的。把料凍嘅加下差一點鹹起來呢。很適合做在那幫飯食。凍嫩，睇你誰尺度合適食，米頭又加凍好。係啊。用乾掉嘅啲凍方片，就做扒鬼幫人飯哦。凍好食。
叶妹姐，你知道咧？當好食，當熱妹，米湯樣辦，當好，當熱米啊，當熱妹，都唔可以講聽嚟嗬，唔會。你阿摸盤吼，真正做唔得呢，更好食，更好食。有啲越好食點越好啊樣，然後吃到哎它沒了，你吃到好食嗎？好食，非常好食。伊個橄欖唔會按容易皺皺的，啊伊個番茄醬嘛炒到凍香。橄欖軟軟，唔會像蘿蔔安樣硬硬的。咁個，你食起來有你吃到會凍爛嗎？唔會，唔會。很 Q 彈。係啊。師傅講下凍搭先嘛，該炒辣嘅水啫，紅毛頭醬，它就加凍到會通，所以轉起火卡嘅水啫，做得夠阿妹咯。啊，你係先生，你係做學生嘅，你夠幾類煮菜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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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那最後也要問一下玉涵姐，你取得阿兩個中樣辦？也給用啊，這個技巧，他講都做得好耐，所有的雞肉料理來拌炒的時候。安尼煮吼，一雞肉咱唔會按熟，軟軟有入味。唔過吼，也都得用杏鮑菇下去煎，嘿，煎到擦擦，來拌這個宮保的醬汁，落去炒吼，一米頭嘛幾好。嗰時不管呢，你係有些肉，也係講實在嘅呢，最主要係一個宮保，一個米頭要掌握，大家記得咯。好，唔過頭前呢一必贏，馬上來進行最杯米一館挑戰。做下國家料，強用日出料理，大家都會注目強用嘅料理方式。兩處愛啲寒天嘅時間度，發揮自家嘅好手藝，完成具體嘅菜式。到底兩處會調出乜嘅澎湃料理呢？一家之主帶你強下國家料咯。好，我嚟請教一下博謙啦，嗬，按夾嘴未嗬？我嚟教一下一個夾碗夾湯嘛。好，我接住。好，做得嗬。請講出5種用下解蘿蔔嚟做出來料理。菜頭絲、菜頭乾、菜脯、菜頭湯、菜頭。挑戰失敗。哎，凍難呢？還好吧。可能你要給我一個咚噠噠咚。好啦，那就不妙了。好啦，好啦，注重一啲呢，一個蘿蔔嚟料理，我都客解是料理地度，靈魂，是本多。一旦像一種蘿蔔乾，就這邊發出蘿蔔絲、蘿蔔錢、蘿蔔乾、蘿蔔菜脯都有啊。菜頭錢我沒有講到。對啊。啊，可惜嘞。好，古時候講呢，基本呢，你嘅主題就會有很多蘿蔔乾。哦。好，蘿蔔乾，它家都係做乜料理呢？即係門框啊，風吹，叫咩帶來菜名係乜嘅？蘿蔔乾炒三層肉。佢派要係當茶飯嘅料理咯。當茶飯。蘿蔔乾係似牙細冇？係唔係？好朋友嘅。係。接上來教乾呢？係。米頭要好冇？當好，當好。好聽哦。好，咁而家最杯米罐咯。好。風吹有信心冇？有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來。咱嘴裡一片吼，唔是看過，唔是聽過，俺有心意嘅菜名，預備起哦，預備起。料理之王客家卷。大家就發現到，記得要重新想法到哪邊嗎？一料理之王嘅料，係記得要想料小鮮、料義武、料理之王。哦，好厲害哦！客家卷。嘿，我該地背圖爆賣嘅東西啊！地背圖我要爆，我嘛自家母嘅該菜脯乾，然後我要自家種嘅菇，有香菇撈母米，然後我背我要用我要新布嘅板條，嘿，爆起來啊！樣我去湯到自家做嘅哦，所以半分數咧。因為你阿隻屍體哦，喺凍燒後生應該做咧自家做，係冇？所以等下水每一罐咧哦，我要湯到水台上嘅上陣哦。等下有信心冇？有，加油哦！好棒哦！馬上倒數，3、2、1，搶開始。莎開始哦！真勁有開始變起來。我看一下幾條做誒。謝謝喏，有冇按醬哦？哎呀，完蛋了！不是，那完蛋了，我弄那不夠了。嗱，佢要2條都該用唔啦。你係乜嘅？係啊。係金針。哈？
我咧炒饭鱼吃看看。是不是我们蓝队阿姐种的菇啊？系哦，马该某 Q 个品质呢？按了黄金。不是看过哦，没有看过哎。全差顶差就有买哎。系哦，真的。哎呀，它吃起来我吃到比金针菇还 Q。哎，好 Q，好好吃。哎，今年咩炒三鲜肉，天天准备很多食材咯。哎呦，快澎湃到位。对呀。它就干地咯。系啊。哎呀。你要买个蒜苗吗？蒜苗。要出菜算係人家餸菜嗎？葱啊煮。哦呀，卤菜不太用。葱花油煮啦。做得吃接食咧。哎，你要幾多年嘅菜脯啊？該哦，兩年肉咯。2年。凍香。凍香。好吃。你這邊就有聞到了。炒高會更加強。哎，要炒嘅它唔是不用油哦。唔是。早炒哦。係哦。先切。哦，要根本你就身上買嘅嘛。係哦。按醬誒。係哦。哦，看起來切薄片哈。嘿，切薄的好好，莫強薄。啊，那邊是在考驗手有多巧哈。哦，裝飾。哦。伊老嘅感激一粒一粒嘅夾過去。哎，他認為感激會炒落去嘅。冇啊，冇到啊，你係裝飾品啊。哦。好，我們等下上鍋都進來咯。好。哇，睇家都快馬上長廚，你真的有做菜天分。我覺得我愛上你了。雖然實在，啊，唔過煮那個煮牛料理做當好，我用心去做啊。哦，真的用心去做，對對對。睇家都快馬上長廚。義務哎。哇！那菇兒條應該講自家種誒。哎，我超愛吃香菇哎。太對嘞。對，好厚哦。義武真的很棒哎！我看到他，我真的覺得好想頒獎給他。哦，獎金排在那裡。跟佢係第7屆第2週嘛該哦。係啊。金是應該很呢。加油嗎？有。唔是阿姑老幾講哦。啊，你阿姑兒當輩發係馬莎切解。姑姑。哦。切到暗好看，我剛才唔係就問義武講，阿姑就等於煮半日雪嘛，他誤會我意思，結果等於煮姜煲麼？唔過阿姑怎麼辦？阿姑等於煮菜半日雪。晚餐都係阿姑會煮誒。姑姑好好哦，你知道嗎？小朋友最幸福就是有一個姑姑陪他哎。係啊。你覺得很幸福嗎？有，真勁哦，最愛姑姑對不對？對。哇。係啊。不要一直拌它。好，我開嚟。那這個豆腐乾須就買煮米嗎？唔是啊，不要燒焦就好。要留一些叉叉哦，等一下。又叉叉安樣。要加菜脯了嗎？沒關係，我會加。好啦，今天真的頒獎學金給你啦。這不捨得呢。要菜脯會炒到哦。不用豆腐條炒到，我等一下。等一下。你要套菜已經。那豆腐台灣用這樣有炒到啊？好，義武，你家下吼就撈大家分享講，因為你一套菜係客家鹹，底下外用乜嘅攞鹹呢？板條。哦，店鋪最有名嘅板條。哇！他講客家話好好聽哦。最有名。哎呦，邊都有講嘅哦，有金條誒，有金條，厲害厲害。你愛用參加過呢節目以後吼？各種啊，太學嘅師姐想去學煮菜嗎？我煮本阿妹吃看啊！好感動！這個可以加分吧？筍烘，踢筍烘，好 ，OK。哇！愛一些米酒嗎？米酒愛嗎？唔是。哦，小朋友唔是酒。好像差不多咯。這係愛到自家做的辣椒醬。來放。哇！你要買個東西做誒？朝天椒，老麻油。朝天椒該不會自家種誒？嘿，有得多哦。拌均勻哦。你真的有做菜天分。我覺得我愛上你了。也是不用這麼快。這個一定很好吃。真的要選過一個。好，我們先過去。我不能再談戀愛了哈。好。回到現實了。好，回到現實。哎呦，這個很好吃哎！用茶飯哦。我要吃兩堆。好，都得。
你听不做得不新鲜？好吃哎！啊，萝卜干芒炒，炒好嘞。cái萝卜干有冇可以用葱毛炒？迄面冇加椒油。冇加椒啊，直接干炒。有香吗？香哦。香头油是不是好香啊？有些像烤肉的味道。对啊。要种水佛做的咯哈。做的莫按排骨，先慢慢的。那这样我们这边差不多了。我看一下我们go一个特别厉害。好，酸条面啊，慢哦。我想吃了耶。哎，假使你到台下讲，你係5年生嘅小朋友做，你相信嗎？我會娶她。你嫁給他吧。哇！他比很多大人都厲害，像他都比你厲害啊。我真叫嫌你欣賞啲嘛。阿姑，你一片做乜嘅？我係撈愛料嘅飯條打開來，你係趙春做好嘅飯條。哦。春米做嘅，我袂當都用粉做嘅。哦，春米哦，啊，等一下爆嘅時間，嘿。會不會很容易那個裂開啊？看功夫咯。哇！去看看。拿來電哦。姐姐頭拿起來，然後來蓋下來嘛。哦，許夢怡。你看，動就立毛。對，唔好搶。嘿呐。真行啦。哦，暖男性格啦。這樣夠嗎？這邊再多一點。看他們兩個一起包，真的是天倫之樂哎。演戲類嘅時節要注意嘛，咁麼？會注意會包輕掉。老闆你家要講係切架西啊樣？阿媽啊，哈。媽媽，我媽媽。哇。你切架走。OK， 那我先頒獎給你了啦，姑姑，你已經做得非常好。好了，剛才立賢來兜數哈。好，你們慢慢做哦。好，片場馬上兜數。是。9、8、7、6、5、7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來知識看啦。水波米館用蘿蔔乾變成料理，奶煮卡蘸掉。好了呀，水波米館蘿蔔乾料理啊，重新睇起一聽懂熟悉。現在試試看下風水耶，蘿蔔乾炒3層肉。這種米湯呢，真感覺不卡，媽媽煮的米湯，然後呢口感又懂又甜吃，非常好吃。用鹽味清香，先好些。先炒飯。阿妹煮？咩？睇牙仔。要續盤呢，好好吃哦。等我些哈。配飯食哈。配飯食好好食。你妹姐唔同我煮誒，雖然實在。啊，唔過煮那個豬肉的料理做當好，我用心去做啊！哇，真的去做，對，真嘅都好食。用心。哦，來問一下咱水里阿片阿姑，你去到風水嘅阿姐吼，佢用啥做怎麼辦？好食，當香，啲嘅菜脯嘛當好食。係啊。豬肉很 Q 彈，然後那個菜脯唔會硬啊，係脆脆嘅口感。你下，我還是阿姑，讓你窮下做兩頭菜咯。哦，我真的很期待義烏炒的料。係啊。呢度嘅料呢，真有標出香味，各位，他加底下做一個朝天椒辣椒醬，你知道嗎？味道就唔會單槍嘅鹹甜甜，它有一點小，有一點刺激，有一些辣在裡面呢，然後好食，有點辣，好，先好食。很特別啊！包那個乜6層菜，6層菜，咩？啲乜嘅？半條，係啊，當特別。用做飯以後嗬，係啊，用炒嘅咩？係啊，用嘅飯後就係那邊飯，好食。好，自家女講群咯。好食，愛是辣，愛感覺唔辣，辣，愛弟弟唔是辣，所以愛用因。冇按鹹落嘅。哦，啊，義烏人去到咧？我去到愛炒嘅凍河蟹。真勁厲害，前途無量。你看，兩下四句上節我聽聽哦。10年以後，我讓你保證，你就聽會變做係凍厲害嘅台中故事。朱夢怡。我兩下就來看一下真勁嘅台中故事運用版的評分哦。緊張的時間多留，因為今天我覺得我自己應該心度紅愛都吃後共東南平，搶一啲啊，這種是不搶本分數。
好，蓝翠1分。好，两下换邱师傅全部分数，强荣系3分。啊，曾勇师傅看着这边讲哦，姐姐们我是没有办法哦，你靠你的花美男。老姐姐讲一下。两片拢老7角木卡，清湖的米丝带出来。老师傅讲7分难题。因为鸦片，佮男朋友罗北板拢有100度，有超度，体味也有调。鸦片没中央拢有100度，拢有调。我吃到夹个杂木卡，舌头是可能较轻卡一些些的，较无中央一些些的。啊，我就想讲。哎呀，本身我一些鼓励，对啦，本身也就现在难吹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好，关玉涵姐来讲，这道风吹的面头吼，要上到俺妈妈表客家超牛的方式。啊，不过呢，也南吹伊的技巧性吼，创意性，佮好失败。不过伊食材吼，会忙hết啦，唔好包。啊，做得建议一下哈，做得剪丝吧，给润皮，薄底杯，够好薄。好，颜色切口的时候，也会比较漂亮。好，今日成绩已经出来了哦。唔知很美观众朋友，你投下分数是不是老师傅 Q 用呢？不过马上就要进行你嘅颁奖嘞，耶！好，今本日呢 Q 用哦，两组都真嘅呢，新组嘅人啊吼，料理不管係斯坦人，也係西人呢，全部都同佢做菜。今本日呢成績已經出來，風吹得到1分，藍吹得到3分，恭喜藍吹得到3000Q加彩金，可以當義務的獎學金咯。好，三號來呢，風吹，你們有兩個獎品送俾你啊的，一個也給黑王多韓國。太金不沾玉子燒鍋，哇！還有聽你的哦，剛剛煮出剛剛可能有看到的吼，金 Q 廚具6件組，哇！好了，選對藍水開始。其實哦，大家看阿姑涂家吃的哦，強下煮出來虛節咯，大家心中的感觸很深。阿姑，讓大家分享一下，跟我們義務一起上節目嘅心情。非常歡喜啊！我係第2擺，讓我其實強下上節目，我嘅節目嘛當好，有廚師教我哋龍板音煮菜，所以我為主本我其實讓我教音，啊希望平常希望係一家咁樣。開心。阿姑今日動認真哦，來創作，讓吃到強下嘅回憶，很棒，真的是很棒。現在換我們義務哦，讓大家來分享一下今日參加比賽的心情，好冇？今本日當歡喜，讓我阿姑強下來節目比賽，我第1擺來比賽，我當歡喜啊！下擺還有機會喊我來嗎？好，好，歡迎你哦！謝謝你，很開心。好啦，三下來問下兩位姐姐呢，其實佢兩啥都係你行業先生，按用心一擺又很來啦你。分享也不開後面是先請一個熱力指導，睇下講一下你拜參加嘅心得好冇？我當感謝你嘅節目嗬，我係學習前度，我平常時都教課，我當手煮盤煮菜了就，今日看到藍翠空意真好嘅菜，做得煮看看，哎呀，我太感謝哈。參加了當很有意義嘅節目啊，很真歡喜，謝謝。安子 C。好啦，剛剛師傅沒講到誒，其實呢兩組都真係當厲害。更加重要一件事情講，難得咩？睇下再行出來啊！好，做得有 TVB 來錄天師節目，天師當個主菜，我想哦，一生人當中冇幾百場有機會，請站到，感謝你哋來。係啊，其實哦，到電視機嘅面頭前看節目，冇強咯，嚟到現場感受到現實嘅感覺嗬，真係最真實嘅。歡迎大家強下來報名參加哦。冇錯，依家資助等等你強下來要到邊報名，分享無卡後面試哦。再見，拜拜，義務講拜拜。兩位，拜拜。